让你失望的虽然是恋情本身，但是不要只是因为你是女人。若爱得深会不能平衡，为情困付出了灵魂，能该爱就爱，该恨的就恨，要为自己保留几分。虽然爱是种责任，偏要给的完整，有时爱美在无法永恒，不爱有多销魂就有多伤人，你若勇敢爱了。